离远右边有人啊？左边吗？哪边？算，我来，你去后面，你按键用滑鼠按小声一点，我根本听不到在讲什么。收圈了，快！有，我过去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踏少女恩。上述的情境啊，相信玩家们应该或多或少都有遇过吧？就是当你自己啊，或是队友，就是在游戏的时候下了一个重要指令，结果呢，却因为收音问题，就是没有办法顺利的执行啊，或是失误，而导致游戏输掉这个过程啊，这会让人觉得很对吧？那针对就是收音不佳这一点啊，其实华硕呢，他们也有独家的 AI 降噪技术，并且呢，也推出了蛮多相对应的产品要来解决使用者的困扰啦。那我们今天呢，一共有2项产品要来开箱实测给大家看啦。首先就是这个 for 电竞玩家的 ROG Strix Go 2.4电竞耳机，以及这个 for 一般使用者的外接式 AI 降噪麦克风音效卡。那我们就先来跟大家讲讲这款 ROG Strix Go 2.4电竞耳机它的几个特点。首先第一个呢，就是它的麦克风是有支援 AI 降噪的，那这部分我们等等也会实测给大家看。再来第二点呢，就是它采用 2.4G 赫兹连线，而不是一般的蓝牙连接方式哦。相较于蓝牙，其实透过 2.4G 赫兹呢，它可以更有效的就是降低延迟，并且有更广的连线范围，基本上呢可以到达20公尺。那原有实测就是从我们的窗边吧台一路走到厨房呢，都是没有断线的，真的还蛮猛的。再来呢，它的使用方式也很简单，这个是它的 2.4G 赫兹 USB 无线讯号发射器，那它是采用这个 Type C 的接口，所以呢，你只要把它接上任何一个有 Type C 的装置，像是手机啊、笔电、Switch， 甚至是家用主机等等的，它都有支援。那你接上之后呢，就可以直接实现就是稳定的无线连接，那配对什么的步骤呢，完全都不需要哦。最后呢，是它有25小时的长续航，而且呢，它还蛮聪明的，就是它只要侦测你5分钟没有使用它的话，就会自动关机来帮你省电，并且呢，它也有支援快充，你只要充15分钟就可以使用3小时咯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款 ROG Strix Go 2.4电竞耳机它的外观吧。我们手上的呢是非常可爱又有个性的电玉粉色，我觉得它是那种饱和又活泼的亮桃粉色。但因为呢它都是做在功能键啊、伸缩头戴还有耳罩的内里，面积没有到很大，所以并不会太过抢眼。原自己呢还蛮喜欢这样的撞色搭配。然后耳罩上的 ROG 还有外加之眼的 logo 呢，也是采用类似浮雕的设计，我觉得有替整体的质感呢再加了一点分。按键的部分大多是集中在左侧，从上到下依序是音效控制滚轮、功能键、电源开关键跟指示灯，有线耳机孔、麦克风接孔。右侧呢则只有一个 USB-C 的充电口，使用起来呢其实都还蛮直觉的，很快就可以上手了。再来 ROG Strix Go 2.4电竞耳机，它还有一个专属的硬壳收纳盒，蛮轻巧的，而且里头的配件呢也十分齐全，包括有 2.4G 赫兹的无线讯号发射器、可拆式麦克风、3.5mm 音源线、充电线跟转接头，基本上呢平常会用到的它都有附给你咯。讲完了重点特色跟它的外观之后，接下来就带大家来看一下要怎么操作，其实真的超简单的。你只要戴上耳机，然后把这个 2.4G 赫兹的 USB 无线讯号发射器接到你的笔电、手机等等的装置上，听到哔一声呢，就表示连接成功，然后你就可以开始使用咯。我跟你们说，真的非常的快速。我第一次连线的时候啊，想说哇，也太快就连到了吧！我觉得这样子省下了非常多，就是配对的步骤啊跟时间，真的很便利。然后这个 USB 讯号发射器呢，它就这样小小一个，携带上呢十分方便，而且它上头啊也有电玉粉色的 ROG logo 哦。整体的使用体验啊，我也觉得挺不错的。耳罩跟它的头戴衬垫啊都非常的软，包覆性也很够，而且呢整只耳机它的弹性也蛮好的，应该大部分人的头型呢它都可以符合。但是呢，因为它接近289克，就是你戴在头上的存在感还是蛮高的。我自己呢是大概1个小时就会拿下来休息一下。ROG Strix Go 2.4电竞耳机啊，它那件40mm 的驱动单体，我觉得它的声音表现呢还蛮饱满的，是属于就是比较均衡耐听的类型。日常听音乐啊或是玩游戏，它都有中上的水准。好了，不知不觉绕了一圈，我们现在回到刚刚一开始提到的收音表现吧。ROG Strix Go 2.4电竞耳机呢，刚刚有提到它的麦克风是有支援 AI 降噪的嘛？不管呢你是在无线的状态使用，或是你接上这个吊杆式的麦克风，它都是有支援 AI 降噪的。但是呢，要注意的一点是，如果你接上 3.5mm 的转接线，让它变成有线耳机的话，就没有支援 AI 降噪喽。好的，我们马上进入实测的阶段。那我们现在呢是把耳机接上了这个 3.5mm 的转接线，让它变成有线耳机。所以现在呢，它基本上是没有支援 AI 降噪的状态。那我现在就是边敲击键盘打字，然后边使用滑鼠点击，大家应该可以很明显的发现，就是这些声音都有被收进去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
好的，现在呢耳机是呈现无线的状态，那现在就是有支援 AI 降噪的模式，然后我一样就是手是敲击的键盘，然后一样有点击滑鼠的声音，大家应该可以明显的感受到，就是这些声音都有很明显的被消除到了，是吧？大家可以再感受一下下。有 AI 降噪的加持啊，对玩家们来说，在游戏的时候就不会因为使用键盘滑鼠或是笔电风扇的运转声啊，还有周遭环境等等的声音所干扰，就可以让队友听到更明确的指令喽。不过呢，毕竟 ROG Street Scope 2.4电竞耳机呢，它还是比较针对玩家们所推出的。那如果你是一般的上班族啊，或是商务人士，但你同时也有通话收音的需求的话，不妨也可以看看另外一款华硕新推出的外接式 AI 降噪麦克风音效卡啦。哒啦，现在在我手上的呢，就是外接式 AI 降噪麦克风音效卡啦。那它一共有3大重点。首先第一个呢，就是它是全球首款将 USB-C 转 3.5mm 转接头加入 AI 降噪技术的产品哦。然后第二点就是所有有具备 3.5mm 耳机孔的耳麦它都有支援。然后第三点就是它可以消除5000万种类型的环境噪音哦。而且你们看它的外形啊，其实就是一般的 Type-C 转 3.5mm 转接器，非常的小巧好携带，重量呢也只有8公克，超级轻。另外它也有额外附一个 USB 转接头，可以让大家更灵活的应用在各个装置上。操作方式一样很简单，你只要接上任意款具备 3.5mm 的耳麦就可以直接使用，不需要开启任何配对的 App 或是步骤呢，这点真的很不错。好的，我们现在要测试的呢是这个外接式的 AI 降噪麦克风音效卡。那我们等等会分别的测试有它跟没有它的收音状况是如何。像我现在呢就是以这个单纯的 3.5mm 的耳麦来收音，大家可以就听听看我背景就是有一只手机正在播放我们的 MV， 大家可以感受一下，就是我边讲话，那我后面的背景音是不是还是很清楚呢？好，我们现在就是把这个外接式的音效卡给它接上去，然后在输入的地方会发现它就是变成了这个有 AI 降噪功能的模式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是实际来收音，大家一样可以感受一下，就像现在我身后一样有一只手机在播我们的 MV， 那可以感受一下，就是我现在说话的声音是不是变得更立体、更明显了一些，就是反而后面周遭的声音都有被明显的消除掉了呢？不过呢，应该有蛮多人想问，到底这个外接式 AI 降噪麦克风音效卡可以用在哪里嘞？其实可以用的情境还不少哦。比方说通勤时在马路上、捷运上要讲电话，你接上它呢，就可以有效的降低风切声或是列车的噪音。或是平常有很多视讯会议需求的用户啊，你使用它也可以让你的收音品质有所提升。还有，我觉得对直播主、实况主来说应该也蛮有用的。有它的加持呢，就可以让荧幕前面的观众更听得清楚你在讲什么啦。今天开箱的这2款产品呢，它们都搭载了 ROG 独家的 AI 降噪麦克风的技术，可以确保使用者在任何环境情况下使用呢，都可以达到就是稳定又清晰的收音表现。如果呢你本身是游戏重度玩家，或是你常常有一些视讯会议需求的用户，这2款产品呢应该可以分别满足你们的期待啦。那并且呢也可以有效的解决你们过往遇到的收音问题。最后呢，随着5G 开台，在不久的将来啊，势必也会有越来越多的串流服务，或是一些远端的教学啊、活动等等的。那以上这些项目呢，其实也都必须仰赖好的收音品质，才可以发挥到它的效果。所以感觉华硕也算是超前部署。那如果就是有兴趣啊，或是有需求的太友们呢，就可以持续的观望喽。好的，以上呢就是今天的影片啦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还要记得追踪电塔少女的 IG 哦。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